这一年，我们勇攀高峰，解锁科技新时代。这一年，我们砥砺奋进，打造智慧新生活，发明缔造生活，科技传递精彩，创意成就未来，展示科技新创意、新产品、新发明，尽在2022新科技。我是80年参加工作，有那和尚基本上就是还有一点点水，到90几年基本上就彻底断流了，河底下呢全是那种沙子呀茅草啊，只要一刮风啊，遮天蔽日，那是一片荒凉。展示科技新创意、新产品、新发明。大家好，我是李泽新。人们常说呀，水是生命之源，但是水资源的缺乏会对人类造成很大的影响，尤其是在京津冀地区，已经成为了限制发展的一个关键因素。不过最近我听说，京津冀水资源保障研究团队就研究出了不少的好方法，能够为受损严重的水生态提供一套系统的安全保障体系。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京津冀区域是我国水资源最短缺、水污染最严重、水生态系统退化最明显的区域之一，严重制约区域经济进一步发展，水环境治理与水生态修复刻不容缓。何老师，永定河断流的原因是什么呢？永定河断流呢是由多个原因造成的，就比如说地面自然径流的一个减少，还有呢上游来水量的一个减少，以及呢人口增长造成的一个用水量的增加。但是呢，这其中一个非常关键的因素就是我们的地下水水位的下降，造成了河道入渗地下的水量增加，这也加剧了这个永定河断流。通常情况下，当地下水水位高时，它可以补给周围的地表河流，当地下水水位低时，它补给河流的水量减少，甚至会形成河流反补地下水的情况。但是当地下水被过度开采时，即使河流不断地补充地下水，也不能维持正常的地下水位，甚至会导致河道水量锐减、水位降低。那么近年来京津冀出现了非常严重的地下水超采问题，已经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地下水降落漏斗。那么河道里面的水入渗地下水的量呢，在不断的增加，河道的水位也进一步的降低，最终呢就导致了永定河彻底断流。针对这个问题呢，目前我们已经采取了一系列的地下水超采综合治理措施。那么这些措施呢，可以使得地下水位得到一定程度的修复。在何老师的带领下，我们来到了位于北京西郊的雨洪调蓄工程。作为一项海绵城市工程，这里的沙石坑总计可蓄水700万立方米。曾经堆满垃圾的沙石坑，现在放眼望去，湖水清澈，早已不见之前的景象。何老师，我现在看到的这样一个大大的湖，它和您说的调蓄工程有什么样的关系？又是如何实现地下水的修复功能的呢？今天呢，我们看到这个湖的水位啊比较高，所以我们看不到这个湖的湖底。而事实上呢，这个湖的湖底啊是由粒径比较粗的这个沙石所组成的，它是一个沙石坑。那么这种材质结构，它的入渗效果呢是比较好的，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沙石坑想象成是一个巨大的吸水海绵。那么这个沙石坑它会把本地的降水，我们周边的收集到的雨水，以及呢外地调过来的外调水，源源不绝地蓄积到这个沙石坑中，然后通过自然入渗的方式，慢慢地回补地下水。它每天的地下水修复量能达到多少呢？我们设计的地下水回补量呢是每天8万方。
氯化杠杆的标准。电驱动催化臭氧氧化法是指在特定的反应器内，以电为催化剂，以臭氧为氧化剂，产生瞬时反应，有效去除污染物，同时不需要进行后处理的一种方式。这种多功能再生水氯化灌溉移动装置内置一台便携式取水泵，可以在水源范围内就地取水。原水进入水箱后，即可通过臭氧发生器和催化剂杀灭水中的细菌、藻类、微生物等繁殖性生物，消除原水异味。我和马老师面前这两个两桶啊，一边装的是没有经过处理的水，一边装的是经过消毒过滤的再生水，大家看一目了然。接下来咱们闻一闻味道啊，没有什么异味。经过消毒以后的再生水，那么可以大量的利用于定点喷洒、高位后洒以及道路浇洒等不同的场景。目前京津冀地区不仅有像永定河公园的水资源调控通用软件平台就要大显身手了。这个基于数字水网的京津冀水资源综合调控平台，是把空间数字水网、业务流程水网和逻辑拓扑水网集成应用，三网合一，形成综合业务化的数字水网。其实我们这个平台是一个人工智能决策系统，它能从整个的过程进行一个闭合模拟，那么它对这个地下水压采的整体的效果评估和生态补偿具有比较好的展示和支持作用。那么同时呢，进行推演和这个预演预案，那么最终呢，可以形成这个我们调控效果的支持和决策。针对京津冀地区整体上的地下水超采问题，用户可以基于平台实现典型地下水超采区压采效果自动计算、在线评估，在此基础上开展调用水和生态补偿服务，实现地下水的综合调控。从目前的研究成果来看，我们已经实现了地下水位的回升和水资源的高效利用，永定河断流景象已然不见，大批河湖重现生机。相信在不久的将来，这些研究成果可以应用在各类水资源的健康发展当中，为健康调控城乡水资源发挥更加积极的作用。